Hello， 大家好，在这个美好的2020年，我们要来聊聊日常的手滑错别字。平常大家可能会因为打字要求快，所以会有打错字而且不自觉的情况发生。希望新的一年大家的手再也不滑了。前面大家抓到几个错字了呢？刚才那一段字啊，真的让我非常的介意，就是有一种你想抓痒，但是你就抓不到点的那种感觉。没有错，就是各种的不舒服啊。对，就是我看网络上有文章，人家说就是喜欢挑别人错字的人呢，都很。可是在，挑错字还有人际关系的维系上面呢，我会选择拼命抓错字。对，你在这个文字界抓错字的部分 debug 的部分呢非常卖命。那以下我们就来介绍几组常见的错别字吧。首先第一组呢，我们要来介绍的是在还有在。那这两个字会打错呢，有很高的比例是因为你电脑打字打太快，然后不挑字才会打错的。因为从根本上来看，这两个字的意思就是不一样。我们就再一次翻开我们的说文解字注里面来找一下他们的原始用法。首先这个在呢，它是存也，比方说呢，像是存在或者是居于处于哪里，也是用这个在。再来就是爱存在最美的新世界的这种用法，是吧？或者是它也可以当成是动作进行当中使用的，我在这里做什么，是在 hello， 对，都用在这个地方 hello。它也可以用在时间或者是位置还有范畴这些领域里面。我喜欢在白天的时候在街上热舞乱讲胡说八道的啦，哈哈，大概是这种用法。那它也可以是个名词，因为在古代像晋朝的时候，就是有些人是姓在这个姓。那我们再来看到第二个字呢，是一再的在。这个在它的意思是一举而二也，代表这个字它是有重复的意味。如果钱可以再赚更多就太好了，没有错。所以说呢，这两个字的意思是完全不同的。如果刚刚那两个字呢，他们个别要叠字使用的，可以怎么样用呢？你说在在还有在在对吧？ That's right。 在在和在在这两个词呢，如果要讲的话，那我们就举一个例子来看。从每一次选举的结果和得票率等数据来看，都在在显示公民参与的重要性。那我们首先看到这个在在，它的意思是随处到处，所以它也代表说不管从哪一个方面看都很重要。那如果是一再一再的那个在在，就代表说它是一再显示它的重要性，它的两个意思会有这么一点点不同。第二组字呢是因还有因，这两个字呢我们听起来发音可能有一点像，但是在打注音的时候，那个 n 还有 n 这两个音呢，它位置其实是有一点距离的，所以我有时候看到那种应该这个词啊，我会觉得违和感有一点大，就是有一种蛮火大的感觉，像打爆那电脑，气气气气气，太气了。好，那我们首先看到这个音，它的意思是当也。那因为它有两个读音，一个是音，一个是应。那我们今天就谈比较会容易混淆的音这个字。那这个因呢，它有当、该，还有或是表示推测的意思。比方说，此曲只应天上有。开播。我要来举例一个比较简单，就是大家都应该要订阅我们的频道。那接下来这个因呢，它的意思是就也，它就凭借、依据，还有一些像是利用，还有延续，像是因应啊，还有事出必有因，它都是用这个因。就是因为大家想看我们下一支影片，所以都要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就来举个例子，把这两个因混在一起用好了。比方说，因为我中餐和下午茶吃太饱了，所以我应该不用吃晚餐。或者是我们应该都要回家投票，因为每一张选票都很重要。押韵 ，so great。那再来第三组错别字是的的的的。那这三个的呢，是我们一般普罗大众出现错别字几率比较高的。首先我们要讲的是白布的的，这个的呢，说文不录，不录，没有收录。那这个白布的的呢，还有几种使用的方式，像是它会放在形容词的后面，表示有修饰的关系。形容词后面的话，那就是像我们是美丽的风景。
好，那它有其他的意思，比方说它可以放在名词或代名词的后面，就代表说它有着所有跟所属的关系。这样的话应该是我买了非常多 EXO 的专辑，这就不概念吗？对，我知道你买很多。Many。那它也可以放在副词的后面，像是慢慢的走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白布的它就用法会跟土地那个地是一样的用法。除此之外呢，它也可以当成是结尾的助词，比方说话不是这样讲的，你不能这样做的。那同时这个白布的它也可以是介词，代表文言文中的那个之，或者是说它可以当代名词，代表的人。比方说像是扫地的，它代表是扫地的人，像这样子的用法。我就是跳的。再来我们看到的是赤不得的，那它平常很常会用在动词还有形容词的后面，来表示事情的状态或结果如何。那像用在动词后面的常见用法，它可能会表达像是效果、程度、可能性，比方说拿得动、跑得很快、说得很有道理，这一些都是用赤不得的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它还可以放在形容词的后面，那它表示是一种状态。像是就是我的帽子美得很浮夸，演唱会的票贵得很厉害，这些都是用赤不得的。那第三个这个土地的，它呢通常会放在副词的后面，那它的后面还会在接上代表的是动作的词语。比方说我现在就是在快乐的唱，疯狂的 diss。简单来说呢，白布这个的它前面的词语一般是用来修饰，要限制的后面的事物，来说明的后面的事物怎么样，所以它的结构很常会出现修饰限制的词语加上这个的后面接个名词。那赤布的它后面的词语一般是用来补充说明的前面它的动作怎么样，所以它很常会用的是动词形容词加一个的，再用补充说明的词语。那第三个这个土地的这个的，它前面的这个词啊，也一般是用来形容的后面的动作，来说明的后面的动作怎么样，所以一般呢会用为是前面是修饰限制的词语加上的再加动词。那以上就是我们常见的三组错别字。对，希望看完之后呢，大家没有更混淆，大家应该会更清楚要如何使用吧。如果大家还有其他就是你平常使用也很混淆的错别字的话呢，也欢迎推荐给偶眠。我们首先来看到这个在，它的意思是耶哟好呢，你先吧。好的。好。希望大家看完这集以后呢，下面的留言都是要好好打，不然这位 A 小姐的这个就算是错字连篇，我们也是会用端庄的微笑来回应的。大家还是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我们的影片哟。那我们在开头那段文字里面呢，也藏了一些错字，如果您能找出来的话，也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们，让我们知道哦。是的，祝大家找茬愉快，拜拜。